望离别其字，作者杜甫。修文将日行，游子久不至。三夜便望君，情亲见君意。各归乡局促，可得来不易。江湖多风波，朝夕向失对。出门扫白首，若负平生志。愿解满京华，斯人独憔悴。俗云梦亏亏，将老心还累。千秋万岁名，寂寞心何时？谢谢您的观赏，希望您会喜欢我为您制作的影片，请支持我，点击 subscribe， 然后再单击小铃铛。请点击下面观看同一系列的影片。